看到他躺在那里，然后这么瘦小的身躯，他一定吃了很多苦。我想看他老婆不让我看。于大哥，你刚刚进去，你跟朱大哥说了些什么？我跟他讲，所有的恩怨不要再计较。要再问我好不好？好，我要跟奥良讲，我就好了，这样，好。